刚才潘老师说啊，那爱着急上火的情绪没法控制自己的话，就容易让自己头痛。那反过来讲呢，我觉得可能有一类人啊，就不会到死都不会有这种头痛病，那就是那胖子，心宽体胖啊。我司机就是一胖子，整天吃饱了睡，睡饱了再吃，为什么呀？他只保证我的安全，哎，累的时候就休息，他从来不头疼，是不是？胖的人，心宽的人，就不会头痛的呢？还真不是这样。那为什么？因为胖的人的话，你看他好像就是好像肥肉多一点，是吧？对，肥肉多点。啊，那种肥肉来的话，我们说是这种吃的太好了，一些。排不出去的呀，凝聚在里面的。中医说就说痰和湿凝聚在体内了，痰湿的人也会头痛，不过头痛的性质不一样。是我们这有一个叫痰湿内阻头痛的特点，是头痛昏蒙，脘腹痞满。痞满，脘腹痞满的意思是？就是有时候会出现肚子胀啊，肚子胀啊，肚子胀，然后可能有一些吃完东西像不容易消化。哦。呕吐痰涎，头痛如果，对，苔厚腻，对对对，啊，大家觉得自己有这样的症状的人，这位大姐，您有这症状是吧？啊，看着身材也挺丰满的，来，掌声鼓励一下，来来来，好，大姐，这个您是痰湿内阻头疼的特点啊，您刚才您觉得这几条哪几条是比较适合您的？我觉得这几条都适合我，都适合您。对，而且您看起来也没那么苗条啊，所以您有头痛吗？头痛。那您的头痛基本上是？有时候头痛能睡24小时，三顿饭还得吃，啊，还吃完了以后这胃胀啊，胀的都得躺着，是吃完了饭就得躺着。吃完了就得躺着，吃完就得躺着，就得平躺着。平躺，那就是头痛是一个什么样的状态？头就是在前边这儿疼，疼得特别厉害。就是像您像这个大屏幕说的这个头痛昏蒙吗？昏蒙。对，并且不能看光，这些光线都不能看。您刚才我没听错吧？您就是头痛起来，您要睡觉的是吗？对。一睡24小时。对。那起来之后头痛会有缓解吗？轻一点，但是症状还是没有缓解，对不对？对。那汤老师他这种就是属于这个痰湿内阻头痛的这个典型的特点吗？啊，这是大部分都符合，就对。他为什么他老想睡觉呢？对呀，啊，就是这种那个痰湿的话，我们说痰湿最容易困脾。哦，脾虚的话，人就特别爱累。我说我这司机怎么吃了睡了？在这儿找着答案了，是他就是脾虚，哎，特别乏累，完了疼的就是这个脑门，而且疼的话，他疼不像人家那种疼那种钻着疼，他是那种没有那闷着疼，然后头是那种裹着疼、压着疼，对吧？就头痛如果嘛，就头痛像有人勒着你一样。这种疼痛，而且是持续性的，对，持续性时间比较长，常常这种比较长，而且他平常就是容易累，就是容易累，哎，就是你只有这是休息以后。啊，你才能让这个气上来，因为痰湿困脾以后，气血就上不来。哦，气血上不来，头就容易那种疼，伸一下舌头，我看一下，啊，舌苔的根部还是腻的。哦，对，您看，舌苔根部就是一大坨的那个白胎。白胎，啊，对，所以它还真是一个脾虚痰湿的体质。是，比较典型。这种痰湿的这种体质的这种头痛的话呢，平常你肯定要注意，要少吃点儿。肥甘厚腻，油腻的。哎，如果像他这样的话，减减肥会不会很好？减减肥就是，对，就是他就是没劲儿。所以呢，你要给你做一些治疗以后呢，你要适当去运动，因为你不运动的话，就运动是神长阳气的。是，你要不运动的话，你就是不能长阳气，你就推动不了这些痰湿出去。对，其实像痰湿的这种体质的人，就是爱懒，对，就是特别懒，不爱动的。对。可以教您一个小方法。我们可以平常在家里可以做一下艾灸。艾灸灸一下这个中脘穴。就是在这个，对，就你这堵的最难受这个地方。对啊，大姐，你今天来着了，然后呢，让我们的这个汤老师给您这个艾灸一下，好吧？来，有请汤老师的助理。我们给你灸一下这个中脘穴。中脘灸完以后呢，您回家可以继续在这施灸。哎，稍微中脘穴是在什么位置？我们再看一次，好吧？量一下哈。好，来。好，
应该是这样，我们在胸骨这个地方有个胸骨柄，你知道吧？啊，胸骨下面有一个小的小的那个剑突，就是这从肚子往上一摸，能摸到挡手的那个地方，从挡手到肚脐儿之间。啊，就这胀是吧？就这胀是吧？是吧？就这胀。晚上只要吃完饭就不能动，就得躺着，什么活都不能干了。啊，吃完饭就算下班了。对，你可以这儿就胀了，开始。嗯，就是中脘这个穴，你就回家给他做一些热的刺激，在这上面灸，因为灸的话它能够渗透进去这个热量。所以你可以用这个，就拿一条这么举着呢，比较费劲儿。那你可以外面有各种各样的灸器，是灸盒呀，或者是小的一个灸器啊，把艾条放进去，然后你就弄在这个地方。然后最不济的话，你平常就是也让这儿经常要保暖。这样吧，我们让这个我们汤老师的这个助理在下面给您灸一下，好不好？是啊，来下面给您灸一下，您先享受一下这个贵宾席的待遇，让我们这个这个旁边侧台。得好好揪一揪，揪完了之后呢，我们这个节目快结束的时候来问问这位大姐，她揪完了是一个什么样的感觉。专家提示：头痛昏懵，肚子胀，呕吐痰涎，头痛如果，痰厚腻。如果你有以上症状，可判断为痰湿内阻头痛。专家认为体型偏胖者为痰湿体质，易患此头痛，通过艾灸中脘穴可缓解痰湿内阻头痛。中脘穴位于人体的上腹部，前正中线上。